哇哦，这个可乐话梅排骨绝对比糖醋排骨好吃10倍。你看看这肉又烂又入味。爆香姜片，放排骨炒一炒。料酒、生抽上个色。话梅代替醋。哇，我看到话梅，我口水都流出来了。可乐代替糖。是不是贼简单？有脚就会。但是，越简单的事物越容易出错，一定要注意看火哟，各位。对，没错，大火收拾成这样就完成。酸酸甜甜的，用最少的配料做出不输糖醋排骨，比它好吃100倍的小排，试试吧。